我是优奈组合的胡春阳，我今天要做的是乐于视频特别策划《优奈青春大揭秘》。我想问洋洋，洋洋，你除了鹅鹅鹅的笑声，你还可以示范一下别的笑声吗？咯咯咯！水烧开！哦哦 <laughs> 刷微博的时候看到节目里的一张图片，然后跟这张小狗的图片放到了一起，特别像，然后我就换了这个头像。搜索胡晨阳相关微博会出现什么呢？哎、呀，请用 DJ 杨的方式为大家介绍一首自己分享过的歌曲。h e o 大家好，我是 DJ 杨，然后今天呢，我要给大家放一首歌曲，这首歌曲的名字是中文翻译过来叫《白色寂静》。 更多的部分，请大家下去搜索这首歌。公主抱的极限重量有没有增加？我觉得是增加了。跳舞跳舞也算运动，多少增长一点肌肉？九十五斤或者一百斤。第三个，上体育课最害怕老师喊你做什么？跑一千五，特别累，特别特别累，真的。请演示什么叫六亲不认的胡适舞蹈。棒，赞赞。<laughs> 请产出彩虹屁，胡春阳的腿真是什么可以拥有的吗？哎呦，我天，这会不会被骂？胡春阳的腿真的又长又直，是常人可以拥有的吗？嗯啊、请演绎一,一边唱歌一边困的样子。我好累，我要把都击溃。 我想问陈宥维，就是你的有没有算过自己的腿是多长？如果按上身和下身的比例的话，是多少？